今天我必须到。你看没看到马有多高啊？来都来了，我必须把这愿给我许。走啊，走，真他妈烦人！不是，你看看那多远呢？你啥愿呢？你那么着急许啊？你别管，求姻缘。我走了啊，等我啊。这事儿不着急吧？走吧。急，我快30了。練習為浪，但是怕熟人。你愛路過去索取見能，陌路人變得別有分好感。許完了，滿意了？圓滿。說沒說啥時候來呀？姻緣？別煩人。這也不能告訴你。還行吧，不是很害怕。先推着你的狗。爬上那個。